啊，莫王对你那样狠心，又让你流产，你就不要嫁给这个恶人了。娘，我相信，只要我真心待他，总有一天他会接纳我的。你这个不知廉耻的东西，因为你干的阿杂事儿，都说我南宫家的女儿水性杨花呀。不，姐姐还不知道吧，莫王明日就要和别人大婚了。我要是你呀，早就从这口井里跳下去了。哼！听我的，师父，你不许跟任何人说。